亲爱的小伙伴们，你们好啊！我是你们的老王啊，欢迎回到王多鱼的射箭频道，这里分享的都是关于光弓射箭的一些内容。同时，希望你点赞三连，把这个视频分享给更多喜欢射箭的朋友们。上周的视频里面，我们粘了箭头、尾钉，还粘了箭羽。就有一些朋友私信我，他们想知道原长箭应该怎么结，结多少，对你的落点会有怎么样的影响。所以今天我就来分享一下结箭时候发生的一些问题和我自己总结的答案。首先我先向大家推荐他的视频 JK 呀，我们就叫他 JK 吧。他是奥运会选手，同时得到过奥运会的银牌。他对反曲复合包括调弓、肌肉训练、身体恢复都有非常独特的见解。通过他的视频，我很快的掌握了一些基础的要领，同时他讲的非常有体系。我觉得这可能是你在初期可以找到的非常快速入门的并且科学的一套方法，所以我把他原视频的链接放在下面，是油管上的他自己的频道。如果你是个聪明的小孩呢，我相信你可以想尽一些办法看到他的视频。当然同时如果你想看翻译的视频，我也会把另外一位 UP 主翻译的链接放在下头，基本上的入门要领都已经在下面了。这里我要提醒一下大家，他是近反选手，其实和光弓有一定的区别，大家在看的时候请注意。在进行结箭之前，我同样也是看了 JK 的视频，因为我是在油管上看的，所以我其实是通过油管的自动翻译来看他这期视频的内容，我并没有太看懂，所以呢，我就去问了梅梅。梅梅给我的建议呢，是可以先粘三支羽，同时进行一下对比。所以为了做这期视频呢，我就对比比较彻底。我用原长箭结完箭，然后粘羽不粘羽，让我们看一下在同样的挠度下，箭杆的长度会对我们的落点产生多大的影响。通过上回的视频呢，大家应该已经可以看到，箭其实它是在出箭的同时，它是会产生一些形变，会扭啊扭啊扭啊的，会往前飞行。那这个扭啊扭啊的幅度呢，其实就是受它的挠度影响。怎么来选择适合你自己挠度呢？挠度受两个数值的影响，一是弓的磅数，第二开弓时候的拉距。你就可以通过选箭表来根据自己的磅数和拉距来选择匹配的箭支。我们从这个表可以看到，像我的磅数是34磅，然后我的拉距是29.5，挠度就是650。那所以我订购的就是损的650挠的射准箭。同时呢，要跟大家再来说一下指幅跟瞄点。瞄点就是你利用箭头指向靶子瞄的那个点。大部分人如果可以的话都喜欢瞄黄心，这其实就是你的瞄点。然后指幅呢，因为光弓选手大部分他们可能不使用地中海式的勾弦，他们会使用指幅来控制箭的落点。这是一个佩卡斯特的护指，就是以前视频里面有提到的马屁股皮这款护指，我觉得是颜值最高的光弓护指了。上面可以清晰的看到刻度，这个就是可以帮助你来调整指幅。每次你只要记住你用的是哪个刻度，你就可以保持每一箭都是使用同样的。同时这也是规则内允许的辅助道具吧。平时我们在打光弓的时候，如果你指幅的数值越小，那箭就会越偏上，然后指幅越大的话，箭的落点就会朝下。就打比方，像我如果我打18米的话，我的指幅差不多最多能到一半，因为再往下的话各方面的性能就会递减，所以这可能是个最大的指幅。但是因为我的磅数太大，所以我还要把瞄点降低，一般我都是会瞄在靶子以外，靶纸的白边啊，甚至于更往下的位置。这就是瞄点跟指幅的配合。清楚了这两个概念之后呢，可以开始试射了。首先我是先试打了两组我之前的练习箭，在两组都基本能保证收黄的情况下，说明我热身已经完成了，进入了一个比较好的状态。因为你首先要保证你自己能射准，保证一个相对稳定的状态和固定的姿势，这样我打出来的试射的箭才会更加有意义，才有参考性。不然我满靶乱飞的话，我每次落点都不一样，那我用不一样的情况的箭，我就没有办法得出一个相对准确的结果了。像我第一组，我试射了6支箭，白色尾钉、
是结完件之后 29.5 件杆，有一只贴了羽，然后另外两只没有贴羽，然后下面红色尾钉的三支箭都是原长箭，同样也是一只贴了羽，然后另外两只没有贴羽。因为采用了同样的指符跟瞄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情况相同下，原长箭它因为挠度的关系，出箭的时候它就甩得更大，因为它更长，所以它就甩得更厉害，它的散步就非常的宽，就已经到隔壁的靶子上了。上边的结过箭的三支箭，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它的散步就相对没有那么大。同时大家可以看到两只贴了箭羽的箭，基本上它的落点是没有太大的偏差，基本上是黄星这个幅度之内，所以箭羽对箭支飞行的修正也是非常明显的。然后我又试射了第二组，这次动作相对稳定了，也是原长箭散步就比较大，然后结完箭贴羽的这支箭基本上跟上一组是在差不多位置，然后另外两只的散步比上次更小。然后这是第三组，散步也很明显，原长箭同样是散步非常大，29寸半的这三支箭呢就相对更加集中一些，说明我的姿势也是慢慢的固定了下来，但是可能是因为我的撒放的问题，有一支箭死死的钉在了木头里，也实在是心疼，这是新箭。好了，经过这几组的试射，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出原长箭受挠度的影响是散步会非常大的，虽然有箭羽的修正，但是我们也是要尽量控制它的摆动幅度越小越好，正确挠度加上箭羽的修正才能更加好的保证我们落箭的成绩。这个时候我就把所有的箭都结完，同时进行第二次的对比，就是 29.5 寸的光杆和贴完箭羽的箭来进行测试。那这里的第一步呢，就是先要找到一个准确的瞄点和正确的指符，在指符加大了特别多之后，我的落点基本上是能控制在黄星附近了。这个时候又发生了突发的情况，风来了，下着雨，然后风又起来了之后，这个箭特别是光杆没有箭尾的情况下就特别不受控制，所以导致我整个箭的散步就有了非常大的问题。但反过来也验证了箭羽对于箭师飞行的轨迹能做出很大的修正，光杆就被风吹得到处乱飞，但是沾完羽的短杆就能保证和我的瞄点指符相对的匹配，这是30米，所以受风力的影响还是很大的，但是沾完羽大家可以看到基本上还是可以进黄。这组箭可以看到有两支箭甚至还并箭了，并箭其实也是一个我们平时训练或者比赛时候一个非常重要的标准，基本上可以说明你刚才整体的这一套动作相似度非常高了，所以它才会有同样的落点，两支箭才能并箭。并箭对于一个射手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在这里呢，向大家推荐五月天的一首歌。我们的五月天不仅会唱干杯，他们也为射箭这项运动创作了一首歌。后都不能再并箭，这得多痛苦啊！最后来总结一下，合适的箭杆长度包括箭羽的修正，才能帮助你在长距离包括有比较大的风的情况下保证一个比较好的落点和成绩。好，以上就是本期所有的内容，如果你喜欢这条视频，如果你喜欢公共运动，那欢迎你点赞投币收藏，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